明天不用上班，现在就来一场。大声的告诉我，今天星期几晚上？是星期五晚上。星期四啊，各位。现在是星期五晚上。讲不听的。跟朋友传什么秘密？是怪在地上的地点怪。不会啊，不会啊，不会啊。星期几晚上？星期五晚上。现在是星期五晚上。对，我看到后面同学都跳起来了，跳起来了。我就是觉得。